继续来关心，有些人不自觉就会酷嗽，动不动就咳个2声。医师指出，这种慢性的咳嗽以感冒引起居多，而主要的成因是鼻涕倒流所导致的。提醒民众了，如果出现慢性咳嗽，一定要查明病因，才能够对症下药。咳嗽依时间的长短，可分为急性咳嗽和慢性咳嗽。通常急性咳嗽最常见的原因是病毒感染，往往会在3周内自行痊愈，少部分会并发肺炎，需要抗生素治疗。根据统计，慢性咳嗽原因，上呼吸道咳嗽症候群占41%，其次为气喘占24%，胃食道逆流占21%，另外还包括慢性阻塞性肺病、呼吸道反复发炎。每种慢性咳嗽的治疗方法都不同，一定要对症下药才能治愈。例如上呼吸道咳嗽，需使用抗组织胺类药物或抗发炎性鼻喷剂治疗；气喘则以吸入性类固醇配合支气管扩张剂为主；胃食道逆流则需使用制酸剂。医师提醒民众，如果有不明原因的慢性咳嗽超过3周，应立即前往胸腔科门诊检查，才是解决慢性咳嗽最根本的方法。人间卫视陈文琪罗志中台北采访报道。